嗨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玩 Roblox， 今天我们要来卖车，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一开始的话，他有教学，我们就照着他的教学走吧。所以是按这个之后，哦，第一层什么意思？我现在是要盖我们的店的基座咯，3.5K， 好，盖啦。第一台，哦，所以要先展示车子是吧？展示车子也有钱拿欸，加50加50 ,OK OK， 这边还可以买其他更多的车子啊。那我们目前呢只有这台最烂的黄色的，下面呜、哦、还有一些跑车。好，他叫我按这个，然后再按车子驾驶，还可以开车欸，赚钱，游戏教学，驾驶车辆，驾驶车辆就可以赚钱是吧？好，来咯，我们的第一辆车，啊，速度究竟会如何呢？怎么那么慢啊？这台车，我看一下有什么通行证可以买啊，让我们赚钱赚快一点。资金乘二，哎，好啦，买啦，加快一下我们的进度吧。OK， 有了两倍，好，来吧，开车赚钱。我稍微晃一下这张地图好了，看一下有什么其他东西，顺便赚钱啊。没有欸，这边都是别人的店。哦，还有停车场是吧？停车场可以干嘛？上面会有奖励吗？开上去的话，有了，上来了。然后呢？什么东西都没有啊？冷人的吧这个？啊！然后我开始发现说这边可以输入代码、欸，记得有代码。这个代码嘛，这个可以用吗？哇，瞬间领到45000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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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来吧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盖我们第二台了。有第三台欸。哦，既然我们有40000多块，那就盖多台一点啊。啊，我们买这两台好了，这台好了，红色的。再感觉高级很多啊，买。哎呦 ,A186 欸。25000哇，剩下要买什么？买这台卡车吗？啊，买这台卡车啊，什么车都要有，来展示吧。黄色，哦，红色跑车，好，可以。然后这一台的话放什么呢？放这台。OK， 两台都放好了，接下来来试开我们的新车。好，来喽，我们的新车。有比较快，那他赚多少呢？哦，600赚，好了，回来了，赚了30000多了，可以买新车啦。来，好，就这台啦。哇，这台黄色的跑车，来，这台可以上去，可以跑山呢、欸。来，跑山，跑山，跑山。哇，直接撞上来。好了，我们赚了50000多块了。我们先来盖一下好了，把我们的店盖起来啊。我们现在店这样是怎样啊？超级烂的。墙壁，墙壁，墙壁多买一点。那看起来比较像店的吧？再买。来 ，OK。哇，墙壁有到9啊？到底有多少墙壁啊？哦 ，OK。我们终于把我们的店围起来了，哇，都没钱了。我们赚到60000多了，可以买新车了吧？哦，买这台70000好了，这台70000黄色的。好，我们来试开一下我们新车。来喽 ，Go！ 我、哦、还会喷火哎、欸，这台好开很多，开起来很顺哎、欸，破200了 ，Nice！没有要跟我 PK 啊！我现在买了新车啦。好，来喽！我们的新车会赢吗 ？Go！ 哈、啊！哇，车比我快，不能挡啊！我看一下能不能靠技术，有靠技术赢了，有！有！
了结。再来，我又赢过他了。他怎么那么烂啊？车子不是比我好吗？好，应该要赢啊！来吧，获胜啊！奖金10000多。怎么有一台车叫法拉利？法拉利跟法拉利是同一款车吗？30万啊！不然我们先买这台，我们存到30万买这台法拉利好了。好，30万了，法拉利，买，有了新车，哦，法拉利，来咯，哦，不同的声音，我这台开得好顺哦。哇，好快哦！哇，上面的人被我甩掉了，时速高达280，290，差一点破300哎！我看一下用这台车去比赛怎么样？好，来了，我们的新车 PK， 来测试一下这台法拉利啊 ，Go！撞他！哇，他车很快啊，追不到。欸，我时速明明可以到300，欸，他那台车也太扯了吧！看一下，我能不能用技术扳平啊？完全，看吧，哎呦，他撞车，有机会，可以 ，nice， 追过他了。哇，好刺激！哇，又被超了！啊，输了！好啦，我们赚到了23万，够盖了吧？来第二层开去，靠！第二层还有好多东西要盖啊，盖不了啊，盖不完啊！第一层还有灯欸，还可以盖第五台，楼梯。啊，都没钱，墙壁盖一下好了。然后下一台车的话要多少？哇，都要好几百万呢，买不起。VIP 啊，我决定了，我们买这个顶级跑车组合。我们有三台顶级跑车啦，我们一台一台试，我们先试这台。来喽，哇！哇，这台车也太帅了吧！好快！懂哦，谁都比不上我啦！我们再试第二台吧，动力 RS， 来喽！呜，发蓝光欸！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台车飙最快会怎样啊？呜，太快，很难控啊！400欸，可以破400。哇，谁都比不上啦，到440了，冲向宇宙了吧这台。哇，没有人超越得了这台车啊，我轻松超越大家欸。好，来试最后一台，先换个颜色，换个红色，纯粹动力 PK 赛，我们最强车Go！ 这是作弊吧？哇，好爽！瞬间拉开，哇！啊，太扯了，真是太扯啦！有人他没有追上啊？我看不到他们的，欸，啊，我过头了！哇，被超了，完了！不会吧？开最强的车也会输吗？还有两圈的机会，我失误啦，车子太快了。呀，我追得上吗？呦，追上了 ，nice， 终于。我不能失误。
疯哦！最后一段路了，稳住！赢了！那我们今天呢，实况就到这边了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，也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，大家，拜拜。